这是一台万代的 HG， 而这也是一台万代的 HG。Hello， 大家好，这里是 UK 大蛇丸。我们常说万代用脚做高达，用心做其他。虽然哪怕我真的很喜欢这台捷钢，但还是不得不说，今天我们看到这台装甲核心的镀鸦是真的强。是，没错，这台捷钢距离现在已经有段时间了，所以我们拿来平行对比好像并不太合适。但也正是这样的对比，才能让我们看到万代现在能守住当下拼装模型地位的原因到底是什么。这个游戏其实我并没有玩过，这台模型在灰模阶段看的我也是真的手抖，因为它实在是细节太多了，看起来就是那种让我刻起来会腰酸背痛的感觉。但缘分就是这么奇妙，某一天群友七公跟我说让我开门拿快递，于是这台模型就成为了我打开新世界大门的钥匙。我不去过多赘述它在哪些地方有着怎样的紧实度，咱们就看这些外露的机械细节，那可真是太迷人了。就在制作的过程中，我还得跟气功说，这种设计才符合我小时候对于人形机甲的幻想。不论是这些可更换的装备，还是在手臂、腿部这些能看到管线细节的位置，都太漂亮了，漂亮到我做起来真的能够忘记时间，也真的觉得应该用更丰富的内容形式展现给大家。前面我们看到的这些，其实是我和七公的2个人间的小比赛。七公选择了旧画，而我做的是刻线速组。大家可以对我们2个人的作品进行一个打分。不过这里我要说的是，七公是第一次有了勇气尝试旧画，他想在机体上模拟泥浆的效果，也想展现机体锈迹斑斑的样子。不过呢，他手里的颜色不够，所以我们看到的铁锈色是有一些问题的。可我这里最想说的是，之所以能让他有这个勇气，是因为这台机体实在是太适合旧画了。它的设计甚至会让你觉得干干净净摆在那里，味道都不太对。长成这样，它就应该是战争中的常客，就应该在身上有着各种由创伤带来的荣誉勋章。而我这台，你们就姑且把它当做崭新出场就好了。所以看完刚才这一段，我想再让大家来投个票，看看我们俩这一次的作品究竟是谁赢了呢？不过这里我要说的是，毕竟我是通过更专业的灯光、更专业的设备进行的拍摄，所以这部分算是我作弊了。但确实呢，手机也可以拍得比较好看。咱们以后可以做一些这样的内容。那其实本来呢，我也想做个旧画的，但是跟七公撞题材了，也就作罢了。不过之所以能让我们都想到这个方向，还是因为这个东西的设计实在是太适合旧画了。它身上那种重工业的美特别让我痴迷。我第一眼看到它的时候的感觉就是一台人形态的打桩机，而它的武装更是加重了这种味道。除了我们现在看到画面中的样子，它还可以变换武装，这么一改更是一台打桩机的样子了。而它的头部也是有2种模式的，不过我更喜欢这个非对称式的设计，搭载它的胸炮会更有味道。而一推30分钟系列的挂载玩法也可以搭载出更多有趣的设定，写实风格的含金量还在提升。做完之后，我盯着它看了好久，我就在想，为什么我能如此喜欢这台机体？是它爆炸的细节量，还是它的可替换式玩法，又或者它符合空气动力的设计？可最后的答案好像都不是，只是因为它满足了我童年时期对于一台人形机甲的无限遐想。